大家好，是泰国钓鱼频道伟哥，好久不见啦！希望疫情呢，大家都能够没事，然后都能够在家，或者说出门戴口罩，保护自己的安全。今天回到这个原本的钓池哈，但今天不是来玩飞移，也不是在玩路亚，好，我今天来做这些测试。什么测试呢？来，大家看一下。手竿，今天玩手竿啊，要钓什么鱼？今天重点是来做任务完成。赞助厂商他寄了一批手竿给我，可能后续也会一直陆续寄过来给我。根据他的那个对话记录，还有我们通过电话的那个部分，他们希望他们新产品的一个手竿的部分呢，想要测试一下拉大鱼到底质量好不好。然后这个非常非常的刺激哦，因为赞助厂商说，伟哥，如果你拉中大鱼30公斤以内断竿，他们就要付伟哥10万元的奖金。我靠，10万元泰铢，这个不做白不做吧？我还跟他确认说，你确定要这样玩那么大？他说对啊，因为要确保我们的品质的部分嘛。OK， 既然你这样讲，我就恭敬不如从命啦。所以呢，今天就会带大家看一下我们玩手竿。好，那手竿其实我伟哥之前很早就在玩了，跟我的父亲啊，在乡下的时候，台湾的时候就是钓鱼的用手竿。但是啊，伟哥的手竿方式比较特殊，我就是一支竿、一条母线、一根钩子，不加任何其他的铅球，什么都不要。也许铅球会上一点啦，然后就直接勾面包、吐司。或者蚯蚓，或者一些虾类的东西，直接就下竿。这种就是手竿的成理钓法，完全按照看线鱼拉线的时候那个幅度的感觉。好，那个等一下我们就介绍吧。反正既然他就已经开出这样的条件了，我们就一定要把任务完成。希望大家跟着伟哥，我们来看今天任务到底会不会完成，到底10万块会不会在我手上呢？我们拭目以待。Let's go！ 赞助厂商借来的杆子，今天拿了3只，但是测试应该是一只一只测试吧，所以就到时候也下竿去试看看。然后呢，赞助厂商有特别强调，测试断竿中大鱼，他奖金给10万，这个完全不去测试不行啊，这是完全可以赚钱的机会，对吧？哦，好来，那我们就今天来实测手竿拉大鱼，断竿给10万。今天呢，还是会选择这个房屋底下，因为这边房屋底下巨物怪物比较居多哈。那如果这里地方的窑矿不好，我们就换这一区，也是一样。这个老板呢，他常常在这里钓鱼养鱼，所以这边也会有很多的巨型的这个鲤鱼啦、大头鲢之类的。那要不然就是再往前那个水车那个地方，水车那个地方应该就会比较有机会。这水车底下应该是比较可以试的地方。好，总之呢，今天不试不知道，为了10万块。讨生活拼了，马上组装，然后马上下竿。那今天呢，因为要拍这个测试竿子的部分，所以先选这一只白色的银狐，然后线呢是用4号线的尼龙线带挖的，带挖公司款的尼龙线，钩子应该也是用稍微小的吧，7号、6号、7号、8号左右。好，但是反正今天的测试目前还不知道说状况如何，总之呢不测不知道，所以我们就直接下竿实测，走吧。组装完毕啦，就这么简单，线母线，然后没有加任何铅，就是4号的这个尼龙线，然后就一个钩子，钩子差不多这么大小 ，OK， 差不多这样子而已。今天主要的材料是饵料是这个面包，吐司面包，这个就是在泰国非常有名的farm toast， 非常非常的香。然后另外一个 option 就是这个，这是每天在711只有3个哦，一天只有3个哦，有分为好多种口味。那我今天买的是 butter， 就是那种奶油的部分，也是很香，所以我们就来测试看这些大鱼喜欢这种香料的面包嘛，我们就来测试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赞助商钓具准备好了，准备开钓 ，Let's go。好，这是那个奶油的面包，好，我们就直接开始了。OK， 一样，从这里开始好了。
这种无铅的，就是一干一线一勾，然后上饵这样的一个钓法，我个人非常喜欢，因为就是直接看线的前头，捕线的前头。那如果鱼直接摇走的时候，它是直接拉着线走，完全没有受到任何铅的重量。所以那种瞬间扬竿哦，那个拉力是非常爽啊。不过重点就是要耐心等待。我个人没有去打 A 沙的习惯，因为我就是按照这样的方式来走。这么快，母线稍微有点长一点，但是没关系，让它在底下飘。对，我今天母线也稍微留长一点，池也没有很深啊，在这个区域房子这边的区域大概只有差不多90到110或120公分这么深而已，也还好，没有很深。重点是要等鱼吧。然后我今天没有用湿手绳，我向来玩手竿都不玩湿手绳，因为我喜欢把竿子拿在手上，所以我也没有带加竿器，这些配备都有啦，但是就是完全都没有在用的。今天风算不大，算 OK。中鱼。哇，小的，我觉得是小的，没有很大，应该是小的鱼。有力哦。初杀，拎薄咧。ปลาดุกเอาไหมครับอุ้ยเหนียวนะโอเคไม่เป็นไรตัดเลยครับ好，现在懒惰，弄个加竿器吧。这也是赞助商那边送过来的。这个加竿器应该是纺车型的加竿器哈，看起来很小，大概放太多，可能加竿器的它的那个力道可能会撑不住吧。我们用手竿应该是刚刚好。
哎，耶！干！钩子弯掉。何？太扯了！怪。不错，2、3只。好，现在呢，中午时间，按照惯例，中午时间就休息嘛，所以我们一样就是点泰国的餐点，好，非常简单的餐点，几乎每次都吃一样啦。那吃完餐点之后，下半场再战。所以呢，今天的影片呢，会在上半场就到这边结束，那下半场也会马上即将呈现给大家，所以不要急哈。下半场呢，我们邀请一个神秘嘉宾到来，待会跟你们讲一下 ，OK？那我们就下集见喽。